月十五日，内地颇具人气的台湾歌手黄鸿升将自己的内地首唱放到了上海。超有感 QQ 音乐首唱会上，近1000名歌迷挥舞荧光棒，感受这一夜的精彩。幸好场内没有设置座位，因为小鬼热辣动感的表演，让歌迷根本没法坐下来。当晚，小鬼黄鸿升一身纯白劲装亮相，无袖设计展现出他苦练已久的肌肉线条，以一首电气味十足的超有感加上精湛舞技开场，粉丝的尖叫声瞬间盖过音乐声。随后，小鬼又演唱了唐伯虎变奏的浪漫、涩谷、忘了怎么拥抱、拥抱等作品。黄鸿升又唱又跳，卖力感染到在场的每一个人。虽然这一次的首唱会并非是正式售票演唱会，但制作水准堪称精良。整场演出还通过网络同步直播，吸引近10万粉丝在线观看，但现场的火热气氛无可比拟。 YES 娱乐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